日前，中共新华社推出更为严厉的论调，声称该和香港战中者算账了。与此同时呢，中共港澳研究会会长陈佐尔，还有香港中联办的主任张晓明，在14号又再次重申香港和平战中运动是颜色革命这一定性。对此有分析指出，这是中共的一种斗争策略，以便于打击对手。 10月14号晚，新华编译室评编辑组推出一篇口气异常严厉的评论，声称战中半个多月以来，香港各个方面有形和无形的损失已经十分惨重，闹剧终归有散场之时，战中这一笔笔账终归有清算的日子。评论说，战中该收场了。而14号当天，中共全国港澳研究会会长陈佐尔在北京接受中外媒体联合采访时称，战中是港版的街头政治和颜色革命，背后藏有巨大阴谋。 陈佐尔把茉莉花革命、太阳花学运等形容为是根据某一个国家的情报机构七一本小册子里面的部署在行事。他还对香港特首梁振英大加称赞，并表示对港府处理战中运动有信心。对此，学运秘书长周永康向自由亚洲电台表示，战中是香港人的民主运动，并不是要推翻政权，用革命来定性只会让香港人更加排斥一国两制。浙江省一位要求匿名的大学教授指出。 将战中定性为颜色革命是斗争策略的需要。从斗争策略来讲，他必须这样做，因为这样做，他容易给对手啊一个没法还嘴的借口，让那个政治对手天然的处在一个劣势。你是颜色革命，你是利用外国的势力想推翻我们政府吗？想骗我们的国家吗？这样的这种政府就会天然站在多数人的这种程度都比较同情这个理由，但短期来讲，他这样做更方便。 香港中联办主任张晓明14号晚宴请建制派议员，他在会上指称，战中运动试图仿造颜色革命的做法。他还说，战中是严重社会政治事件，属于非法活动。外界认为，多方迹象显示，北京对香港战中的耐心正在一点点消失。 做一个暴政、一个利益集团，他对人民所有的诉求，他都是采取强烈排斥的，这反对态度的，他不可能会给一个中国人民带来真正的这个民主。他所能管辖到的地方，他不允许的。实际上，这目的就是为了他的一党专制、独裁嘛。而在同一天，中共外交部发言人洪磊在例行记者会上也被问到，称战中是借助西方势力制造的颜色革命有何根据时，洪磊没有直接回应，只是要求其他国家尊重香港主权，在这个问题上谨言慎行，不要发出错误信号。 因为你这样做，在国际社会看来都是很不入流的一种做法，只会把自己的这种不自信、无能、蛮横暴露在国际社会面前。什么事情都搞个阴谋论，什么事情都用这种旧幕后黑手的方式来了结，什么事情最后都不愿意在人民的公身面前做出任何让步和妥协。那么这个应该说对他来讲，这是最大的麻烦。从他的长远利益来讲，他都不利的。据俄新网报道，中共国务院副总理汪洋11号抵达俄罗斯，他与俄罗斯副总理罗格金会面中表示。 西方支持香港反对派，试图在香港制造颜色革命。中俄应该加强合作。他在俄罗斯说这番话呢，所以他还是感觉到呢，就是香港如果能够做出自己的那些选择，或者是给香港人民一个哪怕一点点的权利的话，他们对他来说就是造成了很严重的威胁，对他这个统治啊，对他这个独裁会造成一些威胁，这么一种恐慌的一种心理嘛。 路透社14号援引3名接近中共领导层的消息人士透露，习近平在10月初的国家安全委员会会议上表示，不会对要求真普选的民主抗议做出让步，以免为大陆改革树立榜样。